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非常开心可以为大家访谈中央研究院的彭晓岩老师。那彭老师呢，其实是外文系背景出身哦，本来在政大，后来在台大，然后才到美国这个接受比较文学的博士训练，然后回国以后是先在外文系任教，还是马上就到中先到外文系台大外文系先在台大外文系任教，然后才到中央研究院中国文哲研究所的近现代文学领域展开了他的这个研究的工作。那彭老师呢，去年退休是吧？两年前现在是兼任研究员，但其实彭老师虽然已经从岗位上退休，其实还是很努力的在写书做研究，思考并没有停止，那今天非常荣幸可以来跟大家访谈彭老师，让我们大家进一步理解彭老师他的这个学思的经历，非常的精彩，从这个西洋的文学，然后呢跨足到这个东方中国的，甚至台湾的文学，最近做的是思想的这个领域。那是不是可以请彭老师先谈一下，就是早期我们把这个时光倒转一下，回到这个外文系阶段，老师怎么从外文系然后最后到比较文学，最后竟然又到了这个中国近现代文学的这个历程，这历程有没有什么一些心路历程想跟大家分享？那在这个过程里面有没有比较里程性的事件，或者说哪一个研究主题，或是碰到了什么样的一个理论思想，对于老师的这个转变是比较有关键性的，可以请老师谈一下。谢谢任豪。其实我从小就很喜欢文学啊，那么读了很多的翻译的书，就后来呢就决定要上外文系。那上外文系当然都是学的这个西洋的文学，那么后来就是因为在台大读外文研究所的时候，硕士论文交了以后呢，就台大就把我留下来教书刚好就是说那个哈佛大学他们需要一个读这个比较文学所的学生啊，博士生那他们系上就决定要派我去。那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从大学上课的时候我就修法语然后后来在台大的时候我也教法语那他们觉得既然是比较文学系需要人，那我以我的英语跟法语的背景比较有可能比较可能被录取那果然我就被录取了那么到了哈佛以后呢其实就是我并没有限定我自己在哪个领域，因为我本来想的是要回到台大外文系教书所以我在做这个博士论文的这个选题选题的时候我其实是有两个题目然后我去找我的指导教授，我说一个是英法比较，一个就是沈从文的研究结果我的指导教授说，你假如做沈从文研究那个时候是88年还在解严，1988年还在戒严的时候，快要解严，已经刚解严。对，那可是问题就是说台湾的图书馆大陆的书籍非常的少，因为毕竟是禁书。 对，所以那我的指导教授是这样的给我一个意见哈。那我一听说他就说你假如做沈从文，我们就必须要给你讲学经在这里把完成这个 dissertation。 那 我当然就做了沈从文，所以也是一个意外也是一个机缘了。那就走上了中国文学近现代文学的研究。 OK， 所以老师的硕士论文其实做的是英美文学的，我做的是那个英国的，就是有一个作家叫诗人叫 Robert Browning。 OK， Robert Browning 那他很少人读的一本诗集很厚的诗好像叫 Pippa Passes
那个是很冷门的一个很困难的一个事。是当时我的系上大概就觉得说这个诗不容易，要做研究不容易，所以就把我留在外文系教书。那还记得指导老师是什么？指导教授一个就是侯健老师，另外一个那么就是谭德义神父 Father Demers。他们当时都是台大外文系的老师。Father Demers 是辅仁大学的老师，那他在我们系上兼课，我一直跟着他修课那本来其实是跟 Father Demers 做论文，但是因为他不属于我们系上，所以那个时候院长对，院长就做 co-chair。 所以也是这样因缘机会，所以有机会留在台大教书。那在美国的这个 advisor 是近现代文学的专家吗？他是他写过很有名的近现代文学的这个文章，但他其实是古典文学的研究者。中国古典文学是 Patrick Hannon 啊，韩南教授。是是是，鲤鱼研究特别。对。我跟他上了一些古典小说的课，我的论文题目之一就是现代文学嘛。是。那老师回顾从这个外文系的训练到哈佛，最后选了沈从文，那在思考的路径上有没有什么最大的挑战？就是从一个西洋的题目，然后跳到这个二十世纪的中国的这个过程。我觉得思考的层面倒是没有什么差别。那我觉得我最关键的就是说因为我会法文，然后后来就是说在中研院工作的时候，因为做杨逵全集，那么杨逵全集它全部是大部分都是日文的原创作品，然后没有中文翻译。那为了做这个全集呢，我就开始找老师自己学日文，那学了日文可以说打开一面窗子我本来一直在做那个上海的新感觉派，对。但你知道上海新感觉派它有它是源头在巴黎，对。但是它中间是经过了日本的翻译对不对？然后上海的作家他们有一位叫刘纳欧在这个在东京留学嘛，所以他是一个桥梁。对。那他呢，他因为他会日文，然后他又会法文，所以他的作品新感觉派他主要是领导人，那他的作品就是你假如会日文又会法文的话，那就是有很大的优势来研究他。所以我觉得我的语言的训练是我在研究新感觉派的时候有一个突破的主要原因。语言的这个重要性我再讲一个例子，就是后来我不是得奖一个作品，就是最近得奖的就是《唯情与理性》。唯情与理性。那本书里面，我为了了解什么叫人生观，对，我就去学德文。为什么呢？因为那个人生观派这个领导人之一就是这个张君迈他在德国跟 Rudolf Eucken 学过哲学，然后他们两人合写了一本书叫《中国与欧洲的问题》。那我就想知道那本书是在讲什么，因为没有翻译本。只有德文、所以我只好去学德文哇，那学了，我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就是双管齐下，一方面是学那个基本的语法，一方面就是读，直接把 text 拿来 读跟老师一起读。那老师也读得一知半解，因为他是就一般德国人嘛，对，所以还搞不清楚那可是我听他解释，然后我读的时候我就理解
在讲什么，因为我在文哲所、嗯、我有很多哲学的同仁，对，那么这哲学的同仁一天到晚在谈这些哲学概念，对，那这本书里面就是很多的哲学的概念，比方说什么叫做Ding an zi， 就是 the thing in itself， 就是我们中文翻译成物自身，嗯，那么里面很多这些概念，什么感官啦、啊，什么思考啦，啊，什么从康德以来的德国哲学，对对对对，这个书里头都批判了，批判了笛卡尔，批判了康德，嗯，哦，我就明白了，为什么人生观派，中国的人生观派不断的在批判康德跟笛卡尔。嗯，所以读完这本书，我理解了这个中国的科学与人生观论战是怎么回事，啊，那、然后呢，就是变成我这本书它的骨干，哎。所以老师早期的这个从外文到比较文学，其实奠定的是多语做研究的基础能力。对，而这种多语的。是可以无限扩张的，是从英文、中文到日文、德文，是哦，就是我曾经是老师这个研究室的助理哦，当时看到老师很努力的在学日文，真的是，我在想说我到30岁好像停止在学第三、第四外国语了，可是老师还是持续的，而且就正因为这种多语的能力，打开了很多这个研究的窗口，是，这是非常非常的惊人啊。是是，那刚才老师有提到说在文哲所的时候，当时同时在开展中国30年代上海啊新感觉派，尤其是刘纳欧这样的一个人物，他是台湾人在日本读书、嗯、可是却在上海发展他的文学事业，嗯，然后同时又做杨奎全集、嗯、杨奎现在是这个本土派的一个象征型的人物嘛，啊，就是说在这个日殖时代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台湾本土作家。嗯，那刚好90年代以来哦，就是整个台湾有一个本土化的浪潮，嗯，台湾文学的正点的生成、哦，嗯，当时好像也是老师研究室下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整合型计划。嗯，那。我觉得台湾文学的整个浪潮的起来，其实我觉得后面当然跟台湾政治环境的变化有一些关系、嗯嗯、那老师当时同时在30年代的中国跟当代的台湾，当然当代台湾有时候是回溯到更早，比方说日本时代的台湾、嗯嗯嗯嗯、在穿梭这样子的不同的时代跟文本的过程，在然后在面对当下台湾的这个政治环境变迁的处境，有没有一些什么样的心得呢？就是面对当时这样的一个可能是某种程度是政治化的文学研究的一个浪潮的兴起。是我觉得尤其是近年来我越来越觉得，就是说其实你任何学科都跟政治脱不了关系。嗯嗯嗯。那尤其我最近10年在做这个所谓的跨文化研究。对。那我觉得就是说，你假如把自己封闭在一个你自己的学科里面的话，你不太容易有新的看法出来。嗯。因为每一个学科都已经发展了像古典文学几百年，现代文学100年，哲学呢更不用说啊。你假如就是，用一个成语来讲，你假如固步自封，在自己的领域的话，你不容易有新的发现，因为已经做了那么久的累积的研究，所以你要脱离这个舒适圈，然后你要阅读不是你这个领域的东西。然后从别的领域你发现一些有相关的这些元素，然后你把它串联起来，这种串联的功夫就是你假如不够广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做，那我觉得其实像尤其你做文学研究甚至哲学研究，你都不能够锁在自己的这个自己的范围里面，英文就是说你 silo 里面，你一定要打破这个 silo 那所谓的跨文化研究，在我的看法就是你要打破这个 silo， 不管是你学科的这个
领域，嗯，不管是语言的领域，嗯，啊，历史的分歧你必须要打破，嗯，文化的界限，国家的界限，对对，文化、国家、语言，嗯嗯，啊，时代的界限你必须要打破，嗯嗯，因为像我研究这个唯情与理性的时候，那个人生观的这个概念，当时在欧洲的话就是所谓的人生哲学。那人生观这个词呢，原来是德文，就是 Rudolf Eucken 的德文，哈，他自己创的德文字叫做Lebensanschauung。 嗯， Leben 就是life， Anschauung 就是 view， life view， life view， 那有人把它翻成outlook on life。 OK， 那这个概念是德文，然后日本人把它翻成人生观，用汉字吧，汉字把它翻成人生观，然后再被转接到中国。 对，所以你假如你不去探寻它的德文的源头的话，源头你以为人生观是就是这样，就是中文啊，每个人都以为人生观是中文嘛，因为我们小时候都听过嘛。对对对对。然后我有一次在韩国开会的时候，嗯，我就问韩国人，我说这个人生观，韩文有没有？他们说有啊有啊，就是我们韩文啊。哦，所以韩国人也认为是韩文。OK， 但其实是从德国。对对。然后日本人，我相信他们就以为是日文。对，因为从小觉得，小时候听过就觉得就是这个土地上。对对 对， 对，就是你的这个怎么讲？你日常的用语嘛，已经变成日常用语。但它其实有一个源头，然后经过文化的传播。然后再落地，对，然后再传播，对，所以从这个例子我就发展出一个概念，就是叫做跨文化语汇的概念。嗯，也就是说这样的一个语汇，你发现哦，原来我们中文这个普通的这个词，它是经过了这么多转折才变成我们中文。嗯，哦，原来我们的这个人生观运动不是中国人独有的，嗯，在日本也有，嗯啊，那在德国，那当然就是 Rudolf Eucken，嗯，他带领的这个叫 Lebensanschauung 的这个概念。是是。那在德国的话，这个 Lebensanschauung 它，就是有一个 revival， 就是说是叫在德文叫做 Lebensphilosophie， 就是人生哲学，在德国又有一个 revival。嗯，它曾经没落是因为我们都知道第二次大战的时候，纳粹的原因兴起。对，所以这个人生哲学就跟这个纳粹的兴起连在一起啊，污名，所以对污名化了。但是在大概90年代以后，这个 Lebensphilosophy 它又开始在德国。又流行起来，然后有人又去回顾，就是纳粹兴起的时候跟这个人生哲学的关系。所以这个如果你不跨越你自己的领域你不会知道这么多。是，所以它基本上是一个串联，可以说是一个全球性的运动，因为在英国在美国都有的，在大家都在提倡，那个时候都在提倡所谓的人生，是人生哲学。那刚才老师的这个在介绍人生观的时候，其实提醒我们一个就是历史脉络的重要性，就是说当一个概念从 A 地传到 B 地，那最后为什么兴起怎么没落，其实跟那个地方在地或全球的脉络都有点关系。比方说人生观在后来没落，因为纳粹德国兴起啊。那我想追着问，就是说，当然就是说，老师刚才提到突破界限哦，疆界领域的重要，但难不免我们在这种体制里面工作，大家还是会很喜欢把你放在一个位置，然后你是现代文学的专家，你是古典文学的专家，这个是哲学的专家，这个是。那老师就是在中研院常被归类在所谓近现代研究哦，那。比较有意思的就是说，回到那个历史脉络啊，在2005年左右，从美国北美啊
主要就是从 Modern Chinese Studies 出现了一个叫 Sinophone、就是当然主要的两个旗手、一个是史书美，一个是王德伟老师、那这个概念也从北美出现，最后传回来台湾，对不对？现在在台湾叫华语语系还是什么，对不对？华语语系，然后这个马华文学回应的很激烈、等等的，成为一个新的浪潮。那当然这个跟、老师所处的领域就是在这个范畴里面、那老师对于这个浪潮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些想法呢？因为我知道您也曾经跟他们对话过、也在中研院举行过类似的一些 conference 或是 workshop、来去、回应或者是解构 Sinophone、那可不可以请老师稍微谈一下您怎么看 Sinophone 的流行这件事情？我觉得一个这个尤其是华人所发起的一个文学理论一个这种概念，我觉得是很好的，但并不是说很好的概念也不能够有批评，对吧？那我对这个概念的一个批评就是说，第一个它是属于排斥型的，像我在谈这个跨文化的时候，我的重点放在连结，而不是对抗， Exclude, 对抗，而不是排斥，那华语系我觉得它的问题在于排斥。比方你要讲华语系，那中国这么大的国家，这么精深的传统，你要把它排斥在外，那你这个华语系，其实你在对应中国嘛，你把它排斥在外的时候，你特意要跟他对抗的时候，你自己要成一个体系，你要跟他对抗。对史书美来讲，这是一个策略。我不否认策略很重要，但是问题在于，这种后殖民式的这种对抗、排斥我觉得并不符合事实。历史事实，对，不符合历史事实。然后未来也一定打破这种相互排斥的这种状况。所谓王德威就是说应该把中国包容进来，而不是排拒着。对，因为你基本上你本来华语系你就是面对中国的嘛，那你把它排斥在外，不是有一个很大的矛盾吗？对啊，对，就是你必须要你要面对一个人的时候，你必须了解他，跟他对话。对，那你一种拒绝的姿态，把它分割出去，我觉得这个当然就是造成很多的敌对。那我觉得就这个学术研究来讲，也是不对的，因为你越要跟一个概念对话的时候，你越要跟他交流密切一点。对，就是学术变成一种政治语言的策略。对对对，这个我是不赞成。OK， 对，好。那刚才老师其实从一开始谈到现在，有一个主轴，我觉得是跨文化这个词，其实在整个后来的思考变成一个蛮贯穿性的概念。那可不可以再请老师回首一下，是从哪个点开始，哪一个研究对象开始，跨文化的视角开始浮现？那浮现了以后，就最一开始去尝试理解跨文化，到现在，因为应该已经经历过一段时间，有没有这个理解的概念里面有没有一些变化的过程？从一开始到现在，在试图理解跨文化的，我认为有那这个变化的关键还蛮多的就是最主要是持续跟，就是我也不知道哪个领域，就是持续跟这个哲学领域的同仁交流吧。像我在做这个上海新感觉派研究的时候，我那个时候就发展所谓的跨文化现代性。那么我的那个时候的想法就是说，现代性的发生就是在这个跨文化的场域发生的，而且我觉得这个现代性你不能说是就是现代才有现代性，对，任何年代都有现代性，
也就是说你任何年代你都有所谓的就是the ancients and the moderns 的古跟今，对古今的这个对抗嘛，对不对？它的这个对话，嗯，当你在跟这个古代对话的时候，可能比方说在1930年代，因为日本的介绍的东西进来多了，或者因为欧美的东西介绍进来多了，然后你会去，他们就重新等于重新发现那个传统，那么这个我是觉得就是，所以我当时就觉得这个跨文化呢，其实是把这个现代跟传统也打破了，这个概念，这个二分打破了，就是我认为跨文化很重要的一个面向就是打破二分法，是古今中外还有你是美国，我是中国，他是英国这种，那个时候我的概念就是所谓的这个跨文化现代性打破界限，还有就男女的这个界限，性别的界限，那后来在做这个围棋与旅行的时候，我慢慢的发展出来，就是说我认为透过这个这个跨文化语汇它的这种连结的功能，就是说让你发现在某一个地方你以为，也许我们读书的时候都以为这是我们中国才有的，科学人生观论战，你以为是这样，但你一旦打破了就是说这个文化界限，你去看同时间在欧洲发生的这些思潮啊，它这个哲学界发生的事情，你会发现其实那是一个全球性的一个思潮，因为比方说你张君迈在发表他的这个人生观这篇演讲的时候，我记得是1923年2月4号，在清华大学发表这个演讲，那10天以后呢，在英国，英国就是，也有一位学者叫 Harding， 他呢也发表了一篇类似的这个论文，可他的重点是说科学万能 ，OK， 他是说这个科学可以给全人类、全世界带来幸福，结果。Bertrand Russell， 他1920年来中国访问，到1922年、21年，正好在中国这个就是人生观运动在酝酿的时机，他呢就写了一篇文章来反驳，他说，假如你这个以科学万能的概念想要解决人生所有的问题的话，你只会带来灾难。OK。所以你看这个时间有多近，对我们2月4号，它还是同年的2月14号，嗯，所以这科学跟所谓的 life 之间的这个对话，就是在欧洲也是一个当时大家很关心的问题。为什么？因为在两次大战之间，刚经过1918这个一战结束，然后二战又开始酝酿，对不对？所以这个在欧洲就是造成很大的这个精神的危机，对，所以才会有一个这个跨欧洲的一个这个运动，因为科技带来的这个战争机器，对，造成了一些毁灭，对，所以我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这个所谓的跨文化是。你要看清楚，就是说没有任何一个文化它是纯粹的，对，就是在流变的过程，对，没有一个任何一个文化它是闭锁的，它跟其他的文化随时在交流当中，是，所以你自己文化里面发生的事情可能在遥远的欧洲它也正在发生，那么所以我就跨文化语汇的概念我就连接就是说这个想法就是说你自己任何一个国家你自己的这个发生的一个事件很有可能你可以跟全球性的事件连接在一起，
也就是说很简单的一句英文，就 No man is an island。 嗯，就是这个概念，其实跨文化的概念、嗯、这个是很重要的、okay. 那我这本书出来以后就是中山大学就请我来做一个新书发表会的演讲啊，新书的介绍。那当时就认识了赖锡山教授。那邀请我的是赖锡山教授跟这个 Mark McConaughey 啊，他们莫加南老师，嗯，对，他们两位邀请我来，就是做这本书。那赖老师做一个回应。那后来中山就赖老师跟莫老师就两个人就合作一个这个叫汉学指导的计划。对，他们知道我对这个跨文化这个概念感兴趣，所以邀请我参加。那邀请我参加，邀请我写文章啊。那我那时候正在发展一个概念，叫做就是，吊诡共存。我那时候叫吊诡共存，结果跟赖老师谈起来，赖老师说这个共存哈、啊、会让人想到 Wittgenstein 存在，对不对？他说，生不是更好吗？共生。共生。我觉得是很有道理，因为我那时候在看易经，那易经这个生生的概念，我觉得刚好就串在一起了。你用生这种关键语汇的话，对不对？对。那我就决定，我就把吊诡共存改成吊诡共生、所以这个怎么说呢？这个交流，然后你的脑力激荡，我觉得是很有用的。对。所以我就开始就思考。这个易经里面这个共生的概念跟我们现在谈的共生哲学的概念然后最近我又从就是这个汉学指导这个计划里面他们我就看到他们发了一个消息，就是说有东京大学有一位叫中岛教授，对、他叫 Takahiro， 我忘了汉字Exactly 是什么？就是 Nakajima Takahiro。他说他要把这个所谓的共生哲学翻译成 co-becoming。我就大为惊艳啊，因为我觉得 co-living 已经很好了，但是 co-becoming 又就是说也讲出这里面的关键，为什么呢？因为《易经》里面讲这个生生的时候，它是。就是讲要类万物之情，类那这个类字怎么翻译呢？这个我看过很多的英文的翻译本，还有现代文的，就是现代中文的翻译本，白话翻译本哈。那么我都不满意，因为他们都翻成分类。OK。那分类我觉得有什么意义呢？没有什么意义嘛。那看到这个Professor Nakajima 他这么说，我就觉得很有道理。为什么？因为易经里那个系辞里面还讲，就是说类万物之情以明明德。然后穷则变，变则通。通则久。所以你要共生的话，它先决条件是你要变。对，你知所变通，你到最后才有感通嘛。有感通以后才可长可久嘛。所以这个变，也就是这个英文这个 becoming 其实是法文来的，叫 devenir 这个变的概念哈。那这个 devenir 当然是伯格森的概念，所谓义就是变嘛，对不对？我就觉得太好了哈，因为我现在就是在写这个就是《唯情与理性》的英文版啊。那么这英文版里面这个生生要怎么翻，我一直不满意。因为我看了那么多翻译本哈，英文有人翻成 engender， 有人翻成 create 什么，我觉得都不通。那我现在呢，我就决定把生生翻译成co-live
to co-live and to co-become， 或者是 co-living and co-becoming， 因为我觉得生命就有这两层的意思。你横向的话，你跟万物共生。那直向的话，哈，就是你要变通，然后才能够才能够就是可长可久嘛。这个是一个像面对未来的一个发展时间的维度。所以我就觉得太好了。Co-living and co-becoming， 所以我现在我那个书稿哈，英文书稿在紧锣密鼓的，我在做这个啊最后的这个校对哈。是。那我就把这个生生的翻译把它改成 co-living and co-becoming， 所以我非常的开心，因为我觉得就是这个汉学指导这个平台让我接触了关心同样问题的这些概念哈。让我对我自己的概念的发展也很有帮助。我觉得很棒，太好了。彭老师的研究其实也从文学后来转到了这个电影，就是比较是视觉的这样的一个媒介。那是不是可以先请老师讲一下从文学转到电影的这个契机是什么？那在做电影研究的时候跟文学研究有没有什么样不一样的思考面向？那彭老师也编辑过两本英文的这个论文集，一本是李安的《色戒》，然后再来是这个比较近期的这个侯孝贤的《刺客聂隐娘》。那可不可以稍微谈一下，就是说从《色戒》到《聂隐娘》的一个转变？那特别是《聂隐娘》，因为《聂隐娘》我知道在这个研究过程里面跟跨文化也特别有关系啊。那就请老师稍微谈一下在电影研究部分的一些心得。好，我会走上电影研究这个路哈，其实也是台湾电影学界的朋友们他们的热心哈。就是最早的时候我记得是2008年有一个片子叫做《海角七号》，突然间非常轰动，爆红。电影学者就是林建国老师，他就跑来找我，他说彭老师，你们中研院应该来办一个《海角七号》的这个研讨会。他说这个台湾电影沉寂了那么多年，好不容易有一个就是突然复苏的感觉，振奋的事件。对，他非常振奋。他说彭老师，你来办一个。我说好吧，我说我当然很支持嘛，对不对？台湾研究。然后我就跟林建国老师就商量邀请谁。然后我们就做这个《海角七号》的这个研讨会。那当然，你这个电影应该看过，就是《海角七号》的女主角。对，当年所有人都看了。对对，没有，那个女主角是个日本人。对，所以她这里面就是有个日本的元素。那当然我们在看电影的时候也会想到这个日本跟台湾的关系，殖民的关系。对，然后这个电影很有趣，就是说它最后是这个我们台湾的歌手征服了这个日本的女孩子，对不对？所以这个好像也是一个后殖民翻转。对对对，台湾征服了日本，所以就是蛮有趣的一个电影哈。那后来就是色戒又造在台湾香港又造成一个轰动了。然后又是林建国老师，也是林建国老师，他就说彭老师，我们来做一个研讨会。我说好。那这次呢是做这个英文的研讨会哈，那结果我们就也邀请人，然后就把论文集也做出来了哈。那当然就是说那个李安他想象的上海，那个时候当然也是中日的关系，对，战争，所以基本上都有一些外国的元素在里面。当聂隐娘的时候，也很有可能是我自己的兴趣哈，那就做这个聂隐娘，然后就邀请了一些在这方面我们觉得可以有发挥的学者过来。那聂隐娘这个故事我特别的喜欢，就是因为不是他那个唐传奇本身，而是李安版本的这个聂隐娘，我觉得特别有意思。为什么？侯孝贤侯孝贤版本的聂隐娘。那么为什么呢？因为
你知道那个《唐传奇》里面就是好像不到一千个字，对，非常短，很短。嗯、那你怎么侯孝贤把它拍成了好像是一个小时又四五十分钟，很长的，就是一个 feature 啊 movie。那他怎么拉长？他要加什么元素？嗯，所以基本上就是看，他到底在原著上面他加了什么那个元素在里面。好，那这个就牵涉到你要去看这个聂隐娘他的就是这个原来的这个小说，对不对？然后看李安到底他参考了什么著作。嗯，他参考了就是新唐书，旧唐书，还有其他的那个就是古典的文本哈。然后比方说那个聂隐娘电影版本里面讲到那个聂隐娘跟那个公主的嘉诚公主的关系，它里面就是说有一个什么一个好像是一个什么鸟，记得吗？那个鸟，对对，那个鸟是就 bluebird， 我记得，因为我们写英文嘛，所以就记得叫 bluebird。对，然后他就是，他认为自己就像那个 bluebird， 对，面对那个镜子，然后以为是看到同类，结果就一鸣而绝，对吧？因为就是嘉诚公主她嫁到了这个等于是边疆哈，然后为了大唐，对啊，他去和亲嘛，到魏博去和亲，然后其实他是孤单的一个人啊，所以他把自己比成是那个就是那个看着镜子而亡的这个鸟啊，因为想念同类而亡。那么侯孝贤为了拍这个电影，他做了很多的研究，他把短短的一千字不到的这个《唐传奇》他把它等于说添油加醋，它变成一个全新的故事。怎么样全新呢？里面我们不知道聂隐娘的身份，魔镜少年的身份我们也不知 道, 不知道、但是在聂隐娘这个电影版本，这个女主角她是一个等于是一个将军的女儿，对啊，然后那个季安，他要去谋杀的那个季安，田季安是他的青梅竹马的朋友，就把那个唐朝的政治带进来了，还有那个嘉诚公主是去和亲的，其实这个在《唐传奇》里面是没有的，但这些内容哈，但聂隐娘跟他们的关系是没有的，就是说嘉诚公主跟季安的这些关系。在那个《唐传奇》在那个新唐书旧唐书里面是有的，是有的是有的。那然后魔镜少年又怎么回事？那基本上就是侯孝贤他自己的发明了，就是他把这个魔镜少年说成是一个日裔的青年，他在韩国生长的一个日裔的青年，所以他把那个唐朝放在一个东亚的一个共同圈里面，就是说这个在唐传奇里面是没有，但我们在电影里面看到了，就是他等于把唐朝跟整个周边国家的关系连接在一起，日本韩国。那另外里面有个空空儿，对不对？有那个在唐传奇你也不知道他哪来的，你的感觉就是说他可能是一个巫师嘛，就是可是他来历是什么你不知道，但是在侯孝贤的版本里面这个巫师是西域来的那我们都知道那个唐朝因为他那个丝路的关系，对，跟那个就是中亚有很密切的关系，所以整个唐帝国就是它不是一个闭锁的帝国，它跟周边的我们古代中国可能说这个蛮夷是有很强的连接，所以这空空儿
在这里他也被就是给你一个想象，就是他是从西域来的，因为你看那个演空空儿的那个毕安生啊、那个毕安生、他是个法国人，对，他是高鼻子蓝眼睛，所以他演这个空空儿，你就觉得他是个西洋人嘛，异域的，异域的人、从西域来的、嗯、所以基本上那个侯孝贤他把唐代的中国就他想象中的唐代中国其实就回到历史里面，嗯，啊，因为他参考了新唐书旧唐书这些、然后把丝路的成分带进来，就是那个回旋舞，对，胡旋舞、啊、胡旋舞就是本来是很安静的故事，对不对？但是胡旋舞那个热情，那些器具啊，哎，对，那个跳舞，其实这个胡旋舞传说中是西域来的，但是没有人看过，那怎么办呢？那侯孝贤找了一个乐团哈，那个乐团呢就是是中东的很多的乐器哈，中东的这个、这个乐器加上中东的演奏者，他们组合起来的一个乐团，来想象这个到底这个西域的音乐、这个胡旋舞音乐应该是怎么样的音乐、然后乐器书上面有、古书上面有、但是已经失传了、那怎么办呢？就是他们就打造，凭着那个看着那个书上文字的描写、看着文字的描写还有那个画的图片，他们去打造一模一样、可是是没有办法演奏的，演奏不出声音，是那个形象，对对对对，看起来那个器具很像，他们就在电影里面就装模作样好像在演，所以他那个拍摄的过程是一个是音乐先录好以后，然后那个就那些乐手在拿着那个乐器就装着、假装他们在演奏，然后配音、对，配音其实是配音的啊。那么我觉得这个电影有趣，就是当时我正在发展我这个思考上面，就是这个跨文化理论，然后侯孝贤他在想象这个唐中国的时候，他把唐代的这个这个中国，大唐中国，把它带回到历史的这个跨领域跨文化的这个场景里面，所以我觉得蛮有趣的这个电影。是，就是我记得当时有一些讨论嘛，就是说侯孝贤从他早期拍这个刚好在快速工业化都市化的台湾他曾经也被归类为是乡土电影就是说他的电影里面有非常浓浓的台湾在那个农业时代转型过程的一些小人物，比方他早期的这个叫什么风味来的人就是你会看到这种从澎湖比较乡村地方跑到高雄这种正在发展的工业城市这些社会里面的庶民的一些百态，然后他成为大师以后就到了晚年拍了这个一个非常远古的中古的这个唐朝，然后重建当时的这个唐帝国它的一个样貌，然后是把它放在一个比较全球化国际化，比方说 往西边有西域的这种到中亚来的人东边有这个当时叫新罗或者是扶桑就是 日本跟韩国这样子的一个把它变成一个文化的桥梁，这个变化是非常非常有意思。那老师有没有去想过为什么这侯孝贤到晚年他会有这样的一个转变在题材上为什么哈？这个就很难说。对，我认为就是说一个艺术家，嗯，他的这个题材，他的想象力是不受框框条条限制的。对，我认为他不断的在寻找新的题材、新的发挥哈。对，那么当然就是说武侠片这个东西。是所有的大概华语的导演的梦想，他们都想要必然想挑战了一座山。对 对, 对，然后可是已经就是说经过这么多的这个大师，对吧？对、
一代又一代的，对，一代一代的大师。那像那个到卧虎藏龙，对，李安的卧虎藏龙，对，那好像已经是一个跨不过去的高山了，对不对？嗯嗯嗯。但我觉得侯孝贤他是对这个题材他是念念不忘的，武侠的这个题材。嗯，然后那武侠当然就是要回到历史嘛，对。然后他从唐传奇里面他看到的一个短短的故事，嗯，他去想象一个大唐中国。嗯，我觉得这是他发挥一个艺术家的这个不受限制的想象力。嗯嗯嗯。啊，所以我觉得，其实从这个电影，你可以有一个得到一个就是一个启发，就是说，嗯，你任何一个做文字工作或者是做艺术工作的人，你不要被自己的框框架架绑住。当然，你就是说你要跨出自己的自己的领域，然后你去探讨一个新的一个挑战。是啊，我觉得对侯孝贤来讲，这就是一个挑战吧。对，我认为那刚才老师在这个回顾这个聂隐娘的研究哦。这个非常惊人，就是说包括回头去读这个新旧唐书，然后再来研究侯孝贤他的作为一个当代的导演，他的这个历程，然后还有包括就是说刺客聂隐娘他是生产在21世纪的一个电影文本，所以这边不仅是跨这个媒介，从文字到影像，也跨了时代，就是说从这个古代到现代，而且还跨了一些学门，就是历史，唐这个新旧唐书是属于历史书写，唐传奇是属于文学，也跨了这个历史跟文学。他还跨越一个东西，就是我们要看侯孝贤的这个电影哈，要特别记得，就是说他跟这个法国的新浪潮的这个关系哈，是他的视觉语言上面的。对，嗯嗯，对。那其实侯孝贤他自己说了哈，他就说，其实他用那种就是长镜头，对，一镜到底，这个他说是要解决一个现场拍摄的一个困难。嗯，就是说，早期台湾电影的拍摄呢是，就是一个人演戏，他明明跟另外一个人对话，可是那个时候拍摄是，演戏的人自己在那里讲话，然后他自己，就是，对象不存在，对象不存在，他该讲的台词讲完以后，然后另外一个跟他对话人再去对话，就是再去拍他的部分，然后两边剪接起来，剪接。那这对演员来讲，那个就是很大的一个困难嘛，就是你怎么样对着空气去表演，对不对？ Okay。 就后来他就想到一个办法，就是，那个对话的人对象也要在，然后跟他对词，对，跟他对词，然后他就是一镜拍到底，然后那个胶卷就费了很多。Okay。 那个出钱的老板就觉得浪费，对，好浪费哈。对，但是他发现这样的拍法是比较合理的，因为比较拍出来比较自然，那个说话的人他的说话对象也在那里，比较贴近生活。对对对对，对，所以他后来他就用这个方法，结果后来就是万人这一批人，他从美国留学回来，学电影回来，就开始跟他谈呢，谈了，因为他们在拍儿子的大玩偶，万人就说，哦，现在法国最流行的这个新浪潮这个长镜头，侯孝贤听了就觉得，哎，这不就是我们现在在做的事吗？所以他是误打误撞，对对对对，他并不是有意的去先看到法国，对对对，模仿他，并不是，对，不是，是他自己的直觉，对对对对，就这样子的演戏是比较自然的，对对对对。结果后来那个，当然他知道了新浪潮，他去看他们的电影啊，
看了以后呢，当然有互相发明的这个效果。所以，我们在看侯孝贤的电影的时候，你也要对这个所谓的电影美学作者理论，就是法国新浪潮这个发展出来的作者理论，你也要有一个理解啊。那当然，一般人你不用，但是你假如做电影研究的话，哎，你这个你要理解。侯孝贤有这样的一段过程，是是，他后来越来越就是说。法国根本就觉得他是那个知音，对，根本就觉得他是那个长镜头大师，对，长镜头大师，然后是新浪潮大师。好，其实回头看他这个意识哦，就是一个美丽的误会和这个偶然，对对，就但这说明了侯孝贤对美这件事情的直觉跟这些人是一样的，是剪接术的发明可能就是在资本主义，因为我在美国念书的时候，当时也修了一些电影研究，那个教授特别跟我说，你在做电影就不能只当做文学，电影的本质是个工业，所以资本的运作会影响你最后看到的东西。那剪接术这么听起来，它其实是一个为了省钱，所以它让这个胶卷的浪费不要浪费这么多，所以它产生了这个蒙太奇，对对，就没想到就是侯孝贤他这种直觉式的说这很假，对，不够让这个我们看到在影像上看到的东西不像人生，所以他让这个长镜头捕捉这种人物在空间里面自由走动的样态，对，然后当然他对蒙太奇有反感，但是这蒙太奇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个技术，对不对？所以你就在看聂隐娘吧。对。这蒙太奇的作用也可大了，对不对？在聂隐娘里面也有，对，是不是？像那个狼狗。对对对对。镜头开始，电影开始的时候，狼狗，还有那个就是嘉诚公主的出现，这就是蒙太奇嘛，这是最基本的蒙太奇的技术。他的导演他要你去怎么样去理解这个电影？这个蒙太奇还是一个不能少的，它会牵引着观众眼睛去看他要看的东西，对对，而且在这个跳动的影像的过程里面，它其实间接传递出了他的一些意识形态，对，没错，所以这个电影就是做跨文化研究，其实电影是特别好的一个研究材料，对，所以我觉得因为电影本身就是一个综合艺术，对，它有影像，有声音，有音乐，对，然后也有这个 spoken 的这个文字在里头，对对，然后你改编的话，你又介入这个文学的改编，对，它也有空间的向度，也有时间的向度，对 对，所以的确是蛮丰富的，哦，是是，所以电影研究就是这么迷人，就是这样。好的，那这个我们从老师一开始就是从台大外文系做应该是诗文学，然后到了比较文学，然后回国以后做了很多这个跨文化的研究，然后从这个电影，最后最近的这本书其实比较像是思想。思想史的一个变迁的研究，这个跨度非常的大，古今中外啊，然后这个不同的学门，不同的这个类型，那今天走到了这个21世纪2022年，那前一阵子在人文学界，从美国到台湾到世界各地都在谈一个叫人文学界的危机，Crisis in the Humanities，当然跟整个社会的变迁这个经济制度的变迁到知识的生产到了今天我们常常要去证明说我们如何有价值那这也反射在这个教育体系里面，就是你会发现越来越少的学生想要去读文科因为怕将来找不到工作他不晓得我学的东西怎么样在这个职场上会有一些价值。那老师的这个回顾跟这个历程，能不能给此刻这个年轻的人想要投入到人文研究的年轻人一些建言，或者是您有什么样的一个对未来人文研究未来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些想法？人文研究的未来我们不要太悲观嘛哈，就是。我是觉得就是
人文研究的价值在于思考吧。嗯，像我们做研究的时候，像我做这个思想史方面的东西，难免会跟现在的这个政治连接在一起。像我现在因为这个汉学指导的这个计划，嗯，我这方面的研究就会变成，就是说越来越思辨跨文化的意义是什么。那我觉得尤其现在这个俄乌战争的开打，好像有一个冷战的回归，对，世界又进入了一个二元对立的状态，哦，所以我就觉得这种二元对立啊，这种所谓本质的对立哈，我觉得是一个是不符合事实，第二个就是说它会制造灾难，对，制造敌人，制造假想敌，制造灾难。然后这个就是说我们学这个思想史或者是学人文的人，我觉得这是我们的责任，就是说把这种本质二元对立的这种本质化的这种概念把它打破啊。但是就是说有没有什么用啊，就是说你要从这个 utilitarian 的这个角度来看，如果在每日生活实践，对 ，OK。但我觉得不管有没有用，我就觉得就是说，知识分子还是要关心这个社会，关心这个政治经济的发展，就每天正在发生的事。对，这个学术的训练会提供我们一些不一样的视角。对。所以就是说我最近就是给汉学指导写的文章就会带入这种政治的批判，嗯，这在我以前的工作是没有的，嗯，那我就觉得这个还是挺重要的，因为这个尤其在大陆，我知道很多的学者都觉得，哎呦，启蒙已经不在了，我们这个好像现在知识分子跟社会脱节那么多哈，对，知识分子有点变成是在一个专业工作环境里面生产，对，越来越精致的产品， 对分化，然后是制造出来的东西，好像这个知识没有办法介入社会的运作跟我们该怎么生活的这些问题。但我觉得我们在今天的台湾吧，你就也说台湾是个自由社会嘛，那我们可能比大陆多一点自由，我们可以就是多介入一点这种社会政治的批判啊。这个也不是我蓄意要这样做，而是我在发展这些概念的时候，发展这跨文化概念的时候，我认为这个首先要打破的是这个二元化的这个概念。东方怎么样，西方怎么样，怎么样，中国怎么样，美国怎么样，哈，那其实就从我的那个跨文化语汇的概念来讲，我们今天很多中文都已经是外来语了，对，有很多西方的概念在里面，对，西方概念在里面，比方说讲直觉，讲理性，这不是原来的中文啊，对，都是五四的时候大量借用的东西，那现在已经变成我们现代语言的一部分，啊，所以这个做我们现在这种研究的话，就是说你要提醒我们的读者，就是没有纯粹的中国，没有纯粹的台湾，也没有纯粹的欧洲嘛，哪里有，哪里有纯粹的美国，美国是白人的嘛，所以这个就是说打破那个中心主义，去中心，去中心化，所以这个是我觉得还是回到这个跨文化的概念，就是说我觉得跨文化概念很重要的一个一个内容一个内涵，就是去中心化，打破二元化，去中心化那它的中心概念就是说连结，就是我们连接，把我们自己跟他者连接在一起，然后把中国跟世界连接在一起，中国发生的任何事情其实跟全球的其他角落发生的事情都可能发生关联，所以这个
去中国中心主义，去欧洲中心主义，去美国中心主义。所以当我们在做这些呼吁的时候，那就变成就是说我们跟现在全球发生的一些应该说是让你很忧心的一些现象产生了连接。嗯，就是你也介入了，介入了这个社会，介入了这个全球化的过程。所以我觉得这个只有人文学者才做得到。嗯，学科学的好像很难做这个批判。嗯啊，所以我觉得假如有心做人文研究的话，嗯，你尝试着把自己把自己的定位不要只框在你的不是去专业的学一门技术，而是对一种更全面的对跟世界跟我们自己的社会跟国家跟这个全球都有关联的所以我觉得这个应该是人文学者他最终的关怀。是是，好，那今天非常谢谢这个彭老师跟我们分享他的这个学思历程哦，而且最后呢给了我们这个新世代的朋友，如果想要进入人文这个研究的领域哦，其实不用那么悲观哦，他给我们的可能是一个无形的这个珍宝哦，可以帮助我们了解自己，了解他人，也了解世界，其实不是二元对立的，它其实是一个连通的，而且彼此一起co-living and co-becoming 生生不息的过程。 对谢谢彭老师。